我是南方的小土豆，今天带这台212T01柴油版来挑战呼伦贝尔大长坡，全长500多米，坡度超过30度，看我们今天如何征服它。冲坡了啊！哇，好爽啊！哇，这个大长坡，好爽好爽！上不去喽，那一台上不去喽，我来喽！好，成功超车啊！哇，这个第一视角太爽了！哇，挑战成功！哇，好美啊！